这淡水河的种植是台湾环保很重要的指标。台北县经过很多年种植淡水河了后，我们拿到这国际环保专家捐骨头的鹅肉，也让这淡水河变成30年来最清气的。今天这马总统的治国周记里面呢，就跟台北县长周锡玮讲这台北县河川治理的成果，也要把这治理淡水河的经验当作其他县市的参考。马总统甲台北县长周锡玮斗阵在台北县内江翠丽间河滨公园畅谈淡水河的种植计划。马总统俄罗周锡玮治水之后，和淡水河达到30年来上佳清洁状态，也安排并进动执政时的台北县。我在市长任内一直很希望台北县这边多努力一点。不过呢，一直到我这个最后一年呢，这个周县长来了以后呢，才很认真的开始对待这个问题。讲到治水遇到的问题，周锡玮讲，首先遇到就是经费问题，甚至还遇到河道的清洁恐吓威胁。你拆了30几家河岸上的这个非法的砂石工厂啊、哦，有没有遭遇到很大的困难？有没有遭遇到什么叫寄子弹来啊？这种？鲍总的寄子弹的确有哈。那另外刚开始我们在拆前面几家的时候，的确有困难。周锡玮提出未来愿景，未来台北县整体的市区排水沟总长度将是韩国清溪川的两倍，预计后年就会全部做完，或者垃圾水又会等于到河川内底。马总统认为，台北县坚持治水策略，未因为困难或者是民众看无短期绩效而停止，这款的经验会使成做其他县市的参考。记者综合报道。